很想问一下，说现在情绪怎么样？因为刚刚在花莲，好像这个情绪有稍微比较崩溃一点。对，其实主要是因为对那个副总召花莲县政府很不好意思，因为今天我们本来就是要去赈灾嘛，然后我们除了党团捐的100万之外，然后额外社会各界，包含我们自己，额外捐了55万，那是155万，然后来听灾民的心声，在这个中央我们能够怎么样的去协助。那本来今天的重点是这个，但是却因为我的关系，好像就也让他们等了我一下，所以我看到那个副总召的时候，就觉得真的非常非常的愧疚，然后所以我才觉得就是。因为我也都没有多跟他们解释这件事情，对我，所以我才就是觉得说，哎呀，很不好意思，这个说起来呢，跟他没有关的事情，然后跟灾民没有关的事情，却变成是当场的这个焦点，对，所以才会觉得情绪上面有一点这个比较激动一些这样子，嗯。但刚刚因为您这样一哭，然后大家都有看到，有看到黄姐有发文批评你这个部分吗？我想哦，就是。我对这个事情从来就没有说拒绝说明，那我一向都是大家有问我，然后我是有问必答，像是昨天我们在媒体访问的时候，也是让媒体记者都问到饱的，对，所以我觉得确实我身为一个公众人物，那家里面有人哦，即便他不是我的直系血亲，他是姻亲，那有涉入到这个诈骗案件，我是有责任出来说明清楚，包含整个事情，然后过程的。那我也不会质疑说，哎，这是不是一个政治操作？因为这个有人犯错被抓，本来就应该要负上最严格的法律责任。所以首先是我要再一次重申，我希望检察官、法官对于这个案子，那是不仅要严加办理哦，那还要从重量刑，因为我觉得。诈骗集团对这个社会的危害真的是太大了。今天我之所以会这么痛苦，也是因为这些诈骗集团所导致的，不是吗？对，所以我们是真的很希望说，包含我自己已经提案修法，要把诈骗的刑责刑度再提高，再包含我希望检察官跟法官能够从重量刑。那黄杰的说法，我想大家公道自在人心啦。那他里面有些说法是不正确的、哦，比方说他说我帮我的大姑代垫100万，那我不确定他到底有没有看记者会的说法或是媒体的报道，不是这样子的，是当时我的婆婆因为相信了这个我。先生的姐姐的老公说要开一个公司，也就是2021年开设的那个公司，所以前前后后跟他借了总共大概详细的数字是1880万，然后差不多就是2000万左右的这个钱，然后借他去开公司。那他开公司的时候，也都会把他公司营业的，包含是什么稀土啊等等的这些照片，都会传给他。对，所以他就因为看了那些照片，认为说他是有在做这个贸易的。所以才借了钱给我先生的姐姐的老公。那借了之后，没想到呢，后续你应该要比如说每一个月要有固定还款嘛，结果是一毛都没有还，然后他们就开始针对这个部分去做这个追讨。那但是因为当时借钱的时候是向银行去借钱的，所以那就是用银行抵押房子去借款嘛，那所以说他就会有利息，那利息一时周转不过来的部分，那我就有帮忙去偿还。所以也并非王义川他所指的说我是不是去跟银行谈什么利率，都完全没有，是婆婆这边去抵押房子所借的款项的利息，那他有周转不过来的部分，那我就来帮家人分担，好，是这样子的。那后续的话，因为其实在这次的新闻爆发出来之前，我们都认为说他是借贷的问题，就是说借了钱，然后呢，他说他玩比特币还什么的赔掉了，我们是不知道说他涉及到的是还去诈骗他人这件事，对，所以过程当中就是来跟这个杜先生讨债，那所以说也才会有我的那个对话里面写得很清楚，是说你要赶快把钱还给婆婆哦，这才对，那所以是先前不知道说他们涉入到的是诈骗他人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所以说。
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我老公的姐姐有被他的先生家暴，在今年的3月25号，保护令也申请下来了。那有家暴、限制人身自由，然后辱骂、威胁等等的这种情况都有。所以说，他们即便在追讨这一笔款项，但是也没不敢向外声张。那希望他们离婚了之后呢，那再进行提告去追讨这个款项。那我觉得，作为这个爸妈来讲的话，我是可以理解说怕自己的女儿然后额外受到身体上面的这个伤害啦。但是呢，我想现在的状况已经变成是说，那剪掉这里是把三个人都羁押禁见了，对，所以我婆婆这边应该也会提出相关的告诉，那这个有相关的这个法律流程。那至于说包含是温朗东他所指控到的说我跟我的这个老公的姐姐的合作关系，其实那个合作关系哦，我是跟一家叫做伟泰创意行销的公司来进行合作。那家公司的负责人哦，最大的股东是一名陆小姐，然后他们所经营的这个案子在台湾都很知名，包含是他们也有跟很多重量级的艺人有合作，像小 S 啊、林宥嘉啊等等的，那他们也不至于是诈骗集团吧。所以我是了解到他们的公司都是在做这种创意产业。那时候因为我在办活动的时候需要找人来帮忙化妆，所以我就请这个陆小姐他们帮我安排说，那是不是当天能够有化妆师。那这个部分一共是50000块钱哦，就是我支付50000块钱给伟泰创意行销。那伟泰创意行销这家公司倒是完全没有跟诈骗集团有任何牵连的。那我的这个老公的姐姐她就是这一家公司的合伙人之一，好，所以我想不能因为就是说我老公的姐姐她涉入了一个诈骗案，所以她所有的工作跟她有关的公司全部都变成诈骗集团，这样子对人家的公司是非常不公平的，也会损害人家的商誉。所以我今天特别也说清楚是哪一家公司合作，因为对方明明知道但是在文章当中刻意不提，那这对人家的公司是有很大的伤害的。那所以说2021年的这家诈骗集团的公司，就确实是，当时我的婆婆借钱给他之后，他开设的。那因为他跟我们的讯息都是说他在做稀土相关的买卖，也都有拍摄相关的这一些石头啊，然后一些进出口的贸易资料等等的，所以大家都以为说他这个是这个投资，然后呢失利。那没想到现在我们才知道说他还有额外的诈骗的行为，那这当然是非常不可取的。那这名陆小姐她的公关公司，就是跟我合作这家公关公司，在去年11月的时候也遭到这名杜姓男子的恐吓，到101去闹事。那我也协助这个陆小姐去报案成功。那所以我针对所有的事情，我一旦知情都是负责任的协助处理到底，第一个绝对没有护短，第二个也绝对没有这个知情不报的问题。那他们所涉入到诈骗案，我们也是现在才知道的。可是因为3月25号的时候，我知道说他们保护令申请下来，然后呢正在谈离婚。那结果马上我们后来下一个收到的讯息，就是媒体上面刊登说他们被这个声押禁见。对，所以具体的案情是怎么样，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相信检方能够做最清楚的调查，那去把这一些犯人能够绳之以法，这是我们最希望能够看到的。那至于黄杰他还有说什么我全家都是诈骗，没有，我的公公婆婆都是正正当当就是工作的好人。我的公公是一名医师，他一生认真的为大家去看诊，还包含呢他就是也有做外交工作，那他们也曾经到就是协助我们外交部到这个史瓦蒂尼，然后呢协助大家去做医疗外交。然后呢我的婆婆是一名老师，那护理老师，他们都是军人出身，一辈子努力辛苦工作，结果的钱竟然他们的退休养老金被女儿的先生女婿给骗走了，几乎是骗光了。这件事情我们都觉得非常非常的愤怒，那额外的又牵扯到除了骗自己家人还去骗别人，那又更是罪大恶极。
对，所以想我对这个事情我自己也非常非常的痛心。那没有任何不能说明不能解释的，大家想要知道什么我就会尽量的说清楚。那也是希望就是说类似这样子所谓假投资真诈骗的问题，现在状况也都很多，那也请大家一定要小心防范。那对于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个人作为一个公众人，我内心真的很过意不去，因为我是对诈骗最深恶痛绝的，结果没想到这个算是自己的家庭里面出了一个诈骗犯，那骗自己人之外还额外到外面去伤害其他人，我心里真的觉得很抱歉，很不好意思，很过意不去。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